假如在未来的某一天，当你有能力离开太阳系的时候，你的第一个想法是什么？在宇宙的深处，不知道是否会有你心仪的目的地？对于这两个问题，相信很多人都曾幻想过自己的答案。而现如今，5艘飞船正在离开太阳系，其中最远的一艘宇宙飞船更是飞到了距离地球225亿公里的地方。对此，人们不仅疑问 NASA 究竟想做什么？事实上，想要了解这个问题的答案，我们首先要知道的就是这5艘宇宙飞船分别是哪5艘，它们的具体飞行任务又是什么？也唯有如此，我们才有可能分析出 NASA 的真正想法。而本文就会从上述2个方面，以及每一艘宇宙飞船的具体经历，逐步介绍 NASA 飞离太阳系的真正目的究竟是什么。首先是先驱者10号以及先驱者11号。先驱者10号是美国宇航局于1972年3月2日发射的一艘航天飞行器，也是我们人类历史上第一艘飞过小行星带景区里观察木星的航天飞行器。在这之前，人们想要观察有关于木星的相关信息，都只能通过天文望远镜远距离进行观察。在经过了1年多的飞行以后，先驱者10号更是成功地传回了第一组对于木星的近距离拍摄图像。通过对这一组图像的分析，人类终于对木星有了更加清晰的认知。在木星短暂的停留以后，先驱者10号继续向前飞行，并于1983年6月13日成功地飞过了海王星轨道。令人遗憾的是，由于当时航天飞行器技术的限制，先驱者10号最终没能成功地飞出奥尔特云。到了1986年10月，这艘传奇飞船更是逐渐远离太阳系，以每年2.6个天文距离的速度驶向银河系外围。而时至2003年，当先驱者10号彻底和人类失去联系以后，有关它的一切，人们也只能从档案记录之中找寻。与先驱者10号不同的是，先驱者11号的主要任务不仅是用来研究木星，更重要的是利用木星的强大引力，帮助先驱者11号成功抵达土星，近距离观察土星以及土星外围的光环。不仅如此，美国宇航局的科学家还对先驱者11号寄予厚望，希望它能够顺着土星的逃离轨道离开太阳系。而在完成相关任务以后，先驱者11号的前进轨迹便和先驱者10号完全不同，一直以每年2.5个天文距离的速度朝着银河系中心的方向前进。值得一提的是，无论是先驱者10号还是11号，都携带有一块载有人类讯息的镀金铝板。如果真的有高级外星生命发展并捕捉到这2艘宇宙飞船，那就能够从镀金铝板之中获得有关人类的具体信息。在先驱者10号以及11号发射之后，紧接着便是家喻户晓的旅行者1号以及旅行者2号。1977年9月5日，旅行者1号以探测木星、土星为任务，朝着地外太空出发。时至1980年11月20日，旅行者1号更是顺利完成了对这2颗行星以及相关卫星的高清图片拍摄任务，帮助人类更进一步了解这2颗星球的相关信息。原本在这个任务结束以后，美国宇航局便认为旅行者1号接下来的命运会和先驱者系列飞船一样。可让他们没有想到的是，这艘宇宙飞船强悍的飞行探测能力一直在坚持认真工作。为此 ，NASA 再次给他安排了一个新的任务——探测太阳峰顶。值得一提的是，与先驱者10号、11号相同，旅行者1号飞船上面同样携带了一个具备人类信息的载体。而这个载体便是一个铜制的镀金磁盘唱盘以及一个金刚石留声机，只不过在性能上面，旅行者1号可就要强悍不少。科学家们推测，即便过去10亿年的实际，这个留声机上的音质依据不会有丝毫变化。作为旅行者1号的姊妹飞船，旅行者2号的发射时间其实还要更早一些。1977年8月20日，这艘探测器便在美国肯尼迪航天中心成功发射。时至2018年12月10日，旅行者2号更是成功地突破了日球层，成为人类历史上第2个进入星际空间的探测器。对此，很多人可能都会有疑问：无论是先驱者10号、11号探测器，还是旅行者1号以及2号探测器，在没有任何补给的情况下，究竟是如何能够在太空之中跨越如此遥远的距离？其实原因主要有2点。其一是因为这些太空探测器所配备的电池都是核电池，远比普通电池更加强悍。其二则是在飞行的过程之中，飞船们都借助了行星引力的帮助。正因如此，这些宇宙飞船才能完成看起来完全不可思议的成就。最后就是人类历史上发射起始速度最快的太空探测器新视野号。2006年1月9日，这艘太空探测器同样从肯尼迪航天中心发射升空，其主要任务就是探测冥王星以及位于柯伊伯带的小行星群。了解冥王星历史的人都知道，这颗行星曾经被选入太阳系9大行星之中，
后来却又被踢出了9大行星的序列，让太阳系的行星自此变成了8大行星。可很多人不知道的是，有关冥王星的奥秘远比人们想象的还要复杂。美国 NASA 也正是希望新视野号能够在抵达冥王星以后，近距离调查更多的观测数据。时至2015年7月14日，新视野号也终于成功抵达冥王星，并完成了对冥王星以及冥王星最大卫星卡戎的相关探测任务。根据科学家们推算，等到了2029年的时候，新视野号最终将会彻底脱离太阳系，进入宇宙空间之中。只不过到了那个时候，人类是否还能够接收到新视野号传回的相关信息，这就谁也没有办法保证了。而值得一提的是，与上世纪发射的4艘太空探测器都不相同，新视野号上面并没有携带任何有关人类信息的挂件。也就是说，即便地外太空之中的高级生命成功捕捉到了新视野号，也很难了解新视野号的太远。或许很多人会想，只要推断新视野号的行进轨迹，不久可以追溯到地球本身。可太空环境的复杂程度远远超过人类的想象，如此质朴的方法，又怎么可能找到隐藏在太空角落之处的地球？而对于 NASA 为何没有再一次在太空探测器装备相关的人类信息， NASA 官方也并没有给出任何回应。对此，不少天文爱好者猜测，或许这是因为人类并不了解将人类信息公布给地外高级智慧生命究竟是一件好事还是一件坏事。换句话说，我们在期待天外来客的同时，也根本不知道这些客人究竟是友好还是邪恶的。假如他们就像曾经人类历史上的西方殖民者，那么我们人类或许就是毫无抵抗能力的土著居民，只能任人宰割。在了解了5艘宇宙探测器的相关飞行任务以及飞行经历以后，不少人都十分的疑惑 ，NASA 究竟要做什么？要知道，其中最远的一艘宇宙飞船，现如今已经距离地球225亿公里。在这个距离上面进行的相关探测，又能够给我们人类带来什么样的帮助？事实上 ，NASA 之所以会一直不断地对地外发射太空探测器，主要原因就在于我们人类目前所掌握的一切知识都是来自于对宇宙的思考和探索。以人类对太阳系的认知为例，在最开始的时候，人们普遍认为地球是宇宙的中心。随着哥白尼天体运行论的发表以后，人们才开始思考太阳是否才是宇宙的中心，地球只不过是围绕太阳旋转的一颗行星。而时至今日，人类对太阳系的认知再一次发生改变，我们终于明白，太阳系其实也只不过是宇宙之中无比渺小的一处存在而已。除此以外，人类观察星体的运行，观察四时的变化，并最终运用到实际生活之中，这一切都离不开宇宙的帮助。如果我们安于现状，继续保持对宇宙一无所知的态度，那么我们人类就再也没有任何进步的空间。也只有不断地探寻宇宙，我们才能够丰富人类的精神世界，推动人类科学、艺术、思想的发展和进步。更重要的是，我们虽然生活在地球上，并依靠地球的养育而茁壮成长，但这也同样不能成为我们自我束缚的理由。从某种意义上来说，地球是我们人类的摇篮，可同时也是我们人类的囚笼。假如在未来的某一天，我们将地球上的所有资源全部消耗殆尽的时候，我们人类又将何去何从呢？因此 ，NASA 的目的其实就是为了能够更快地探测宇宙，了解更多有关宇宙的奥秘。当然，在这个过程之中，有人可能会想，这是美国宇航局为了在今后的太空发展之中提前做好准备，并且在未来可能再次出现的太空竞争里面掌握着一定程度的主动权。对于这样的说法，我们并不否认，也完全没有必要否认。清朝著名文学品评家王永斌曾在《围炉夜话》中提到“论迹不论心，论心无圣人”的观点。我们且不论 NASA 的目的究竟是什么，仅从他的研究对人类探测太空的帮助来看，就已经完全足够了。在未来的太空发展之中，谁也不知道人类会面临怎样的困难，更不知道在面对这些困难的时候，我们究竟应该如何应对。因此，我们不得不一步一步脚踏实地的前行。也唯有如此，人类的科技文明发展高度才能真正抵达另一个层面。或许在未来的某一天，当人类回顾过往的时候，NASA 所取得的成就，也都只不过是档案之中的记录而已了。